台风又来了，我们趁这个时间段，我们下来海边捡了。今天我们捡什么就吃什么吧。哦，都满水上来了。哎呀，哦，这个八爪鱼死了，烂了。这个树命硬哦。你饿了吗？你要吃啊？暂时没事。逛了一大圈了，感觉什么都没有啊。平时捉都不见，台风就有这种家伙，死掉了，死久了。起飞了，起飞了！哦呦呦呦！哇！陈总，快点过来！哦呦，你看，哦，这是台风天它排水以后排下来的。我们这丢这种哦，活力好的，这种，这个，它这个有一些是不要的螺，它就一起排下来了。它有一些活力很好的，我们就要那边。有多只了，这也送，这也送。哎，这也是鹅大的这个。哇，这个是软绵绵的，这个是我挑出来活力好的，先放这里哦。来，陈总，装起来。还有一些是扒在沙子里面的，有一些活，有一些死。我们就捡这种肉能缩进去的，它就是好的；肉缩不进去的，它就是坏的。有的，这几个好小啊，小的放回海里去。我们拿来焯下水，虽然没有捡到鱼，有点可惜哦。沙子多要烧下去，就是这里了，后顿吃吧。几斤呢？这有4、5斤呢。现在在煮稠出来，挑肉出来，不然都是沙就吃不了了，很多沙。你喜欢吃这种哦？可以，我喜欢吃这个。你们那边买多少钱一斤？我们那买好贵了，这个。好贵啊！嗯，这个是我们去捡的那个螺，这是去市场买的，这个也买。哎呦，你知道兄弟们，这个今天多少钱一斤啊？30一斤啊！哦，贵啊！平时15块钱一个。哎，然后又买了一个五窝肉，炒点肉出来。哎，这个还有大货，你看。哦，再炒点螺进去。哦，大的话。活螺。哦，好香啊！我要不熟了。哦，那个菜放上给淋上去没有？好，你们先吃啊，我煎点鱼就过来。那边。合你们胃口吧？好吃好吃。都是不时间哦。然后还有这种菜，一口哦。我们刚才做了个煎的，现在做个焖的，做2种口味。熟了，尝一下。哎呀，出焖的来了。出焖。看包子跟包子么办？好吃。好香的。